睡觉的时候会打呼，有睡眠呼吸中止症的人，长期睡觉处在缺氧状态，睡不饱，血管容易引起发炎，增加心血管疾病，中风的几率是一般人的3倍到4倍。睡觉的时候会打鼾，可能增加中风风险。日前，有一名45岁陈小姐没有三高等慢性病问题，超音波检查却发现颈动脉内中膜增厚，原来是她有睡眠呼吸中止症。即便你只是有打鼾的症状，那也有可能会造成你的颈动脉可能会有一些内中膜增厚，或者是形成粥状样的这个斑块的形成。然后一旦你有这个内中膜增厚或者是斑块的形成，那发生中风的风险就会比一般人要高。医生说，有睡眠呼吸中止症的人，睡觉的时候常常会吸不到气，睡眠容易被打断。长期下来睡不饱，睡的时候处在缺氧状态，血管容易引起发炎，增加心血管疾病，中风几率是一般人的3倍到4倍。建议睡觉会打鼾的人要特别留意。你有一些这个身体上面的，比如说像你有鼻子的过敏啊，或者是说你有这个肥胖的问题，那这一类的人的话，他比较容易会发生这个打鼾的情况。避免心血管疾病上升，除了多运动、控制三高、避免烟酒。如果有打鼾、睡眠呼吸中止症的问题，千万不要轻忽，建议就医治疗。记者欧云荣、蒋龙祥台北报道。